凡出言，信為先，詐與妄，奚可言？話說多，不如少，唯其事，勿佞巧。奸巧語，謂污詞，市井氣，切戒之。見未真，勿輕言，知未的，勿輕傳。是非宜，勿輕諾，久輕諾，進退錯。凡道字，重且疏，勿急疾，勿模糊。彼說長，此說短，不關己，莫閒管。見人善，即思齊，縱去遠，以漸擠。見人惡，即內省，有則改，無加警。唯德學，唯才藝，不如人，當自勵。若衣服，若飲食，不如人，勿生戚。聞過路，聞遇樂，損有來，益有卻。聞遇恐，聞過恩，直量事，漸相親。無心非，名為錯；有心非，名為惡。過能改，歸於無；倘掩飾，增一辜。泛愛眾，凡是人，皆須愛。天同覆，地同載。恨高者，名自高；人所重，非貌高。財大者，望自大；人所服，非言大。己有能，勿自私；人所能，勿輕指。勿諂富，勿驕貧，勿厭故，勿喜新。人不閒，勿事攪；人不安，勿話擾。人有短，切莫揭；人有私，切莫說。道人善，即是善；人知之，愈思勉。揚人惡，即是惡；疾之甚，禍且作。善相勸，德皆見；過不規，道兩虧。凡取與，貴分曉；與而多，取而少。將家人，先問己；己不欲，即速矣。因欲報，怨欲亡；報怨短，報恩長。待婢僕，身貴端；須貴端，慈而寬。勢服人，心不言；理服人，方無言。親人，同是人，類不齊；流俗眾，仁者稀；果仁者，人多畏。言不諱，色不昧。能親人，無限好；得日進，過日少。不親人，無限害；小人進，百事壞。餘力學文，不力行，但學文。長浮華，成何人？但力行，不學文。
任己見，昧理真。讀書法有三到，心眼口，信皆要。方讀此，勿務比。此未終，彼勿喜。寬為限，謹用功。功夫到，濟失通。心有疑，隨札記。就人問，求確義。房室清，牆壁淨。幾案潔，不現正。密磨偏，心不端。字不敬，心先病。列典籍，有定處。讀漢筆，還原處。雖有急，卷速齊。有缺壞，就補之。非聖書，秉密事。弊聰明，壞心智。勿自暴，勿自棄。聖與賢，可馴致。